同学，大家好，我是欣欣老师。今天呢，很开心的跟各位来分享和林家的版本。好，我们要进行到二年级上学期 Unit 7第七课，请同学啊翻开到第96页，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标题是什么呢？他说啊 ，borrowing a camera， 哇哦，要借入一台相机耶。borrowing 哈，这个 borrow 写上借入，然后呢 ，a 写上一台，然后这个 camera 写上相机，好，所以这是一封 email， 我们来看一下啊。在课文内容之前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收件者，我们把它补上去，叫做 from 哈，然后这个主旨叫做 subject， 我们把它补回去，然后啊这个副本哈，它的缩写就是 CC， 然后它的全名啊是这个 carbon copy， 好，然后再来密件的这个副本，因为密件是看不见的，所以就是眼睛看不到，就是 blind， OK， 好，那它的缩写是 BCC， 所以就是 blind carbon copy， OK， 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进行课文内容的部分了。他说啊，这个主旨，好，我们来看一下。他说 ，I want to take photos of aliens， 啊 ，I want to， 好，我想要，所以我们把主旨这个内容我们再看一下，我想要怎么样呢 ？Take photos 啊，照相 ，of 照谁呢 ？Aliens 啊，这个外星人 ，OK。好，所以这是一封 email。好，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来进行看一下课文内容。他说啊 ，Dear Ted， 亲爱的这个泰德，记得逗号不要漏掉了。How are you？ 好，这个很有礼貌，一开始要先问候一下，你好吗 ？How are you？We are going to。好，我们准备要去。所以 be going to 这个好重要，是未来式，好，等于 will， 然后它有准备要去的一个意味。好，去哪里呢 ？Roswell。好，要去这个地方。那记得，因为是一个专有名词，所以它 R 把它大写，好，把它圈起来。To visit， 好，他要去拜访这个 grandma， 好，他的祖母，好 ，next week 啊，下一个 next， 然后 week 是这个周次，所以下一个周次就是下周，然后我们把它中括号写上时间的时，然后括号再写一个未来式 ，OK， 好，下一句哦 ，I'm going to， 所以我准备要 be going to， 一样再把它划线写上准备要，所以我准备要怎么样 ？Take photos 啊，我要拍照，而且不止一张，所以把这个 S 圈起来，然后这个 O。一样把它圈起来，用红笔写上的，然后记得遇到这样的一个句构的时候，就是从后面往前翻 of 什么东西呢 ？Aliens， 好，把这个 S 把它圈起来，所以 S 是这个好多个这个外星人的这个照片哦。There， 好，要在那个地方那里，所以一样把它中括号写上时间的时。So， 所以啊 ，Can I borrow your camera？ 好，这个 can 写上可以 ，I 写上我 ，borrow 哈写上这个介入。那老师。提醒一下同学，这个借出去叫做 lend，L-E-N-D， OK， lend。好，所以can I borrow your camera？ 我可以借你的这个 camera 相机吗？ OK， 最后一个他就说 please， 拜托你， OK。好，那今天这个部分就到这里结束了，请同学复习再复习，英文就会进步哦，加油，拜拜。